收看大话新闻哈，今日啊，老实讲，雨真大，台北市、台北县拢有淹水，好容易是讲无多，迄淹水雨伤大。OK， 我是感觉讲嘛，会当理解啦，雨遮大，要讲无淹水嘛，真难啦吼。但是会当这个灾害减较少咧无？迄阵治水预算也较紧锐，吼啊，这个啊总预算也较紧好过，难道没有帮助吗？噶起码大家。等下要大家看哦，即卖议程的安排总预算遥遥无期，因为中选人又不离头前哦。我要讲你讲啥？马英九讲啥？对台以台湾为主，对人民有利，敢是这类公法？好，阿你无白惨吗？等一下我们讨论来，我们先来看 VCR。受到封面影响，台北县市五号晚间各地下起豪大雨，位处台湾西北部北市的北投和社子岛、北线的芦洲和五股纷纷传出灾情。大雨来得又快又急，五号晚间台北市北投中央南路汪洋一片，水深一度及腰，来不及移走的车辆全泡在水里。另一头经常淹水的社子岛也无法幸免，即使是沙包木板全部出动，还是围堵不了每小时70毫米的惊人雨量，让居民又气又无奈。接着镜头转到台北县，水深及膝的芦洲中正路，行经车辆和民众全部都放慢速度，而五股垄沟路上暴涨的溪水不断从摊方的缺口溢流出来，让这条通往山上的道路成了泥水泛滥的引水道，一旁边坡的树木在大雨冲刷下直接滑落道路上，而另一条民义路也一度出现摊方。气象局提醒，受到梅雨封面持续徘徊台湾上空的影响，不稳定的气候形态还会持续一个星期。这饮水的人老实讲真衰呢，吼，啊，要怪什么人？台北市甲台北县哦，敢那袂像一对难兄难弟咧。那见安尼哦，官员讲话阁同款，我阁同款开同样的检讨会，啊，开完了啊，阁等饮水，拢安尼啦，当年拢安尼。所以我有当下想讲，到底是要安怎处理这种物件？今日报纸阁写哦，郝龙斌怎啊六大政策是要营造台北好印象哦？我记伊个政见的时阵，唔是讲淡水河才好清，怎啊管了淡水河袂记个个，唔是咧台北市啊呢？所以即个政治人物哦。你感觉实有影，感觉无呐？你敢袂受气呢？啊，来，我大概看一下，这是啊，这一个大家看一下哈，0608好，第16次会议议程共列100条，好，好，这个国会啊，第16次的会议的议程，请大家看，第23案中选会组织法草案，24案上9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，好，第。啊，那准讲这个鬼淹水是咪当较少？吼、这敢无一挂基础设施的这个补助？第二，吼、这以台湾为主，对人民有利吗？今日是安尼吗？淹水是安尼吗？总预算鬼当然淹水也淹较少嘛，因为除了外在会当安尼讲啦，除了台北市以外啦，吼、台北市的防洪哦，重要河川是200年的洪水频率，平均大概都100年的洪水频率，啊，这些标准是外观的。跟台北市的隔壁台北县哦，其他县其实别讲了，有些地方的河川，它的防洪是5年的洪水频率而已，5年加100年，你情况差哦这。所以说，中医生那鬼哈，补助地方建设钱下去之后，对很多除了台北市以外，很多地方的县市的防洪的确是有帮助。台北市为什么涨了淹这么大水？我无认为讲那是瞬间雨量太大了哈，因为我觉得郝龙斌市政府应该去查一下。第一，你的雨水下水道有没有清？有没有淤积？有没有垃圾淤积？第二，你的抽水站有没有机组故障？有没有人为的疏失？我觉得这应该要去查清楚。因为我今天出门前看了一下气象局的资料，昨天一整天台北市的降雨量是163毫米了。其实不算大，因为风太来的时阵吼，其实台北其实刚落200-300一雄金锥。社子岛已经好几年没有淹水了，为什么今天涨了淹水？我觉得这中间市政府不是说一句话说啊，因为瞬间雨量太大，没有这个道理。你想想看，如果说200年洪水频率的台北市，都因为这样的瞬间雨量会淹水，那台湾其他地方怎么办？既然你跑台北市政府跑7年，到底这样会不会淹？我两个议题哦。今天这个案子哦，生技产业。